迦南诗歌第526首。我们断不敢得罪他，我们断不敢得罪他，永生神耶和华，他行的奇事那么大，谁能不惧怕他？救我出离为奴之家，在他的蓝天下，独居五谷新酒，得享天上玛纳。止不住两行热泪，俯伏敬拜他，止不住唱出赞美歌声，传给一户户人家。天属他，地属他，我们属他，万有都属他，一口气活着更在乎他，知恩快去报答。断不敢得罪他，永生神耶和华，他心里其实那么大，谁能不惧怕他？救我出离为奴之家，在他的蓝天下，让我们一起读圣经。诗篇119篇11节，我将你的话藏在心里，免得我得罪你。诗篇116篇12节，我拿什么报答耶和华向我所赐的一切厚恩？参考圣经创世纪27章28节，迦南之音，敬畏耶和华，知恩快报答。主题：敬拜颂赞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我要用感恩的泪水，赞美的歌声，敬畏的心，报答你向我所赐的一切厚恩。